追悔莫及。2010年，我们家在美国买过一个小房子，一共花了$257,000。铺天盖地都是关于这个事情的报道，我现在必须以非常沉痛的心情啊，跟大家检讨，犯下如此啊严重的、不可饶恕的罪行，我感到追悔莫及。这不太搞笑了，所以造谣司马南妻女在国外，甚至是拿了绿卡，拿了这个什么，甚至已经移民，还有人造谣说在国外有什么房产之类的。那我只能说，面对这样的舆论呢，我们就提醒我们，对微博这种东西要小心。美国有房子吗？我在美国是我老婆他们家的亲戚住在美国，有一段时间呢，美国的房子便宜能升值，我们家和我老婆他们家的朋友一块儿在那买了一个小房子，有这事儿？有的。司马南老师为什么要在美国买房？通过美国政府的公开信息查到，司马南家族在美国拥有8套房产，价值$10,000。今天来聊聊这个话题，不从立场上去说，我只讲从经济的原因。司马南老师自己也说，是因为美国房子有一段时间房子很便宜，还可能会升值，然后就被忽悠买了。其实是当时美国2010年经过了金融危机，房价达到低点。2010年，司马南老师买了3套。首先，他的第一套房子是在加州湾区弗里蒙特市买了一套，这是司马南老师公开承认的小房子，那是一套公寓房，成交价$265,000。当时司马南老师的儿子就读于波利顿的一家有上百年历史的私校，一年学费$40,000。这房子可能就是买给他儿子住的。后来司马南家族又买了2套，其中一套是和第一套在同一个城市、同一个街区，成交价为$208,000。另一套房子则在加州另一个城市花了$280,000买下的。从经济上讲，真的太划算了。第二套房子现在价值$500,000，第三套价值$700,000。2015年，司马南家族可能觉得之前的房子升值了，又买了2套。司马南家族的第四套又是在加州买下一处价格为$310,000的房产，还有一套以$396,000的价格买下旧金山现代艺术博物馆隔壁的一套公寓。这两处房产目前的估值都已超过$800,000了。2018年，司马南家族在加州湾区弗里蒙特市再度出手，以$2,300,000的成交价拿下了一栋4房4浴2车库的独立别墅屋。这栋房产目前估值已超过$3,000,000。听说司马南老师的儿子就一度搬到这处独栋别墅里居住生活了。还有一栋是在加州湾区奥克兰，成交价为$190,000，目前估值达到$2,400,000。还有一套是在2017年11月份入手的，位于旧金山市中心。这些房子有的是司马南老师以儿子和老婆个人的名义买的，有的是以司马南之妻刘氏家族名义买的，还有的是以赵氏刘氏家族信托的名义买的。其中别墅每年房产税都要$10,000多，公寓每年也要$3,000多，司马南家族每年我估计要交$40,000多的房产税。这么多房子，司马南家族也住不过来。如果司马南家族把其中的6套公寓和1套别墅租出去，一年大概有$20几万的收入，从投资的角度看，这是非常理性和可观的。